国产车就不能为我们争口气吗？为什么这么多人宁可花高价也买合资车，也不买我们合资，不买我们国产车啊？我们国产车难道就不能让我们老百姓开上省心的车吗？开上省心省油质量耐用的车吗？为什么不把钱花在搞研发上，搞三大件上，非要搞一些华而不实的配置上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小胡子。那么呢，今天呢，我要吐槽一下我的车。其实啊，一年多之前呢，我顶着大家和朋友的压力买了这款国产车。可是我支持了国产车让我省心了吗？答案是没有。现在毛病频发，各种小毛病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异响啊，生锈啊，油耗高啊，全都出来了。刚开始买车的时候，大家都知道6点多啊，完了7到8、9，这后来10多个油了。异响呢，以前半年前呢也没有，快到1年的时候才体现出来。这车现在除了空间大，能遮风避雨，已经没有任何意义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感觉。为什么别人都说国产车好，我们支持国产，怎么的喊这样的口号，这会儿却义无反顾选择了合资呢？给大家看一下异响吧。中控台这个位置，出风口异响，嘎吱嘎吱，这都是，看这，就看这档案，这个看档把，再看中框，你看这边，看这边，看到了吗？只要这个车你要开动起来，就是走非常平稳的道路的时候，速度一快一点，就咯吱咯吱咯吱，不知道哪儿出来的异响。如果你要是走颠簸的路段，即使你开的不快，也会咯吱咯吱车上的异响。哎呀，我的个妈呀！有时候听得我直闹心呐，我只能把音响打的声音大一些，把音乐打的声音大一些，去掩盖这些异响，要不然你听的都会心碎呀。老百姓我们赚钱不容易，花个10几万、10万、8万买辆车，都是自己挣的心血钱，买回来就让人上火。我们的要求很高吗？我们只要求一个3大件可靠、质量可靠、省心耐用还省油的车。我们的要求很高吗？并不高。为什么国产车就不能给我们争口气呢？那么大家对我的说法有没有不同意见？我们在评论区见，欢迎大家转发评论，拜拜。